台风在吕宋岛北部打转的现象，强度呢有稍微减弱。那我们预计这个台风未来会朝西北的方向前进，大概在今天的下午，暴风圈就会逐渐的够到台湾南端的陆地，包括中南部以及澎湖跟金门，预计会在今天的稍后陆续纳入陆上警戒区。今天、明天一直到礼拜五的清晨，将会是台风影响台湾最大的时候。偏东风带来了大量的水汽所以在东半部地区还有恒春半岛，今天降雨是非常明显的。气象局呢，在今天的话，持续的有发布豪大雨特报。今天的话，主要是东半部恒春风雨越晚越强那西部地区的风雨呢，今天还不会太明显。不过到了明天，台风来到西南边之后，南部地区的风雨也会明显的增强。而澎湖跟金门在之后，明天下半天开始到28号也会受到台风影响。大家午安。中央气象局持续针对今年第5号台风杜苏芮发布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。根据今天早上11点的位置，台风已经来到了台湾的南方，大概310公里左右的海面上。过去这一段时间，由于台风在吕宋岛北部打转的现象，强度呢有稍微减弱，暴风半径也由原本的300公里稍稍减小到280公里。那我们预计这个台风未来会朝西北的方向前进，在台风前进的时候，大概在今天的下午，暴风圈就会逐渐的够到台湾南端的陆地。那预计在明天，台风是逐渐的来到了台湾的西南方。那接下来的话，包括中南部以及澎湖跟金门，预计会在今天的稍后陆续纳入陆上警戒区。那从未来的台风潜势预报路径图上面，我们可以看到。台风在今天的话，还是位在台湾的南方那到了27号，会逐渐的进入台湾海峡南部；28号从福建进入中国。因此，在北上的过程当中，今天、明天一直到礼拜五的清晨，将会是台风影响台湾最大的时候。而今天台风由于是在台湾的南边，因此台湾附近盛行的是比较强的偏东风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偏东风带来了大量的水汽所以在东半部地区还有恒春半岛，今天降雨是非常明显的。目前在花莲的最大累积雨量，在今天已经超过200毫米。那气象局呢，在今天的话，持续的有发布豪大雨特报。我们从定量降水预报上面来看到，未来这一段时间降雨的变化。今天白天一直到今天晚上，其实偏东风都还是持续，所以东半部恒春半岛以及西半部的山区雨势都还是相当的明显。那西半部的平地的话，还是会有些零星的阵雨。这个状况一直到今天晚上都还会维持，所以在东半部的降雨呢是非常明显的。一直到明天的白天，台风会逐渐来到台湾的西南方近海，这个时候南部地区的雨势也会明显的增强起来。而在澎湖跟金门的话，相对雨势也会明显的增强。因此，我们来看到未来24小时的雨量预测。从雨量预测上，我们可以看到。红色的地方，也就是大豪雨，在未来24小时会发生的区域，包括花莲、台东、宜兰的山区跟屏东的山区，这将会是未来24小时之内雨势最大的地方。另外，和东半部相邻近的，包括了宜兰、新北的山区，还有部分西半部的山区，在未来也会有豪雨发生的机会。所以我们要特别提醒在未来一段时间，东半部的朋友要留意整个雨势持续的情形。而另外在风力的部分的话，其实在过去这一段时间，风力也是明显的增强了。今天的话，随着台风逐渐的接近，稍早我们在大武已经出现了10级的阵风，而另外在恒春也有9级的阵风出现。我们预计今天在偏东风的影响底下，台东跟恒春半岛因为台风逐渐的接近，风力跟雨势会明显的增强，那阵风有机会来到10级左右。而另外是在北部地区，还有金门跟马祖受到地形的影响，风势上也是比较大，会有8到9级的阵风，金门可能也会有10级的阵风出现，外出活动要注意安全。另外，大台北的市区在今天开始也会有比较大的阵风出现。不过西半部地区在今天是背风面，所以在台风的影响并不是非常明显。不过到了明天白天之后，台风来到台湾的西南方，我们要特别提醒南部地区的朋友，明天的风势会逐渐的转强，因此请南部地区的朋友在今天要做好相关的防台准备。
最后帮大家总结一下未来要注意的事情。今天的话，主要是东半部恒春风雨越晚越强啊。那西部地区的风雨呢，今天还不会太明显。不过到了明天，台风来到西南边之后，南部地区的风雨也会明显的增强。而澎湖跟金门在之后，明天下半天开始到28号也会受到台风影响，台风也会为当地带来强风豪雨，请大家要特别注意。以上是今天中午的台风说明。